请蔡委员继续质询哈，时间。那下面我们是不是请这个财政部长，好吧？请部长。蔡委员好，是。你好，我从这个会期开始到现在坐在这里哦。是。老实讲，我真的很同情你了哈。哦。以前我也是受同情的对象了哈。但是我觉得哦，你主管的这么多的公营事业也好，或者是公股事业也好哦。是。那有这么高的复杂跟争议性哦，你还能够存活到现在，而且财政部还能够存活到现在，完全是靠你一个人的公众的形象跟公信力啊。可是问题是说，这并不是一个解决问题的办法。好，我们来看，就是说今天提出来的报告，不论是公营的银行啊，或者是公股哈，它占有的比例非常的大，对金融市场的比例非常的大，而且它的金额也非常的多哈。那么从一方面来讲，我们人民是真的是最大的股东，你是代表我们人民监督或者是管理这些财产的嘛，对不对？那么同时你也会影响这个金融的市场嘛，对。所以这个事情老实讲是一个非常非常需要严肃考虑的事情。可是我听你答询的时候，你每一次都是讲说，我觉得这个是恰当的，我觉得这个没有问题。部长，你就是三头六臂，你也没有办法处理这么多的事情，了解这么多的事情。我们现在看现在发生的这个个案，比如说第一金的这个董事长的问题了，张营的这个价格的问题了，甚至于开发金的三合一的问题啊，很多的时候你说你不要介入，因为它是公司治理的问题啊。那有的时候你又觉得是说，这样像这个开发金的问题，如果市场的谣言是对的，是你打电话去把它阻止的。换句话说，你也有行使一定的干预的权利在里面嘛，哈。所以我是觉得啊，这么大庞大的资产啊，如果你一个人就要挑起所有的这种责任的话，老实讲对你不公平了哈。而且你也很可能坐在一个不定时的炸弹上面哈。那我觉得这个问题啊，其实是一个蛮值得考虑的问题，因为我们以前的公营的银行哈，它的政策性的这个任务很强啊。可是我们现在已经自由化了哈，这公营的或者公股的银行啊，它已经要开始转成纯粹商业性的这种思考了嘛哈。那这个时候我们整体的政策应该是比较倾向国家资产最有效的应用的情况下哈。那老实讲，你现在的角色其实是慢慢的变成是说一个大型的卧虎公司的总管理处的处长嘛，对不对？对。那你如果是一个大型的管理公司的总管理处的处长，请问你底下有多少人在帮你处理这个事情？你处理的政策原则是什么？啊，我觉得人事的问题大家都很喜欢问，那人事任用的时候也有很多的快意和快感在里面哈。但是问题是你人事的任用、人事的遴选，你的条件、你的政策在哪里？哈，你管理这些公股银行跟公股的事业哈，那么它究竟它的原则在哪里？第二个，你的监督的机制有没有？好，那么你的这个，你有多少的幕僚？好，在执行你这个监督的机制？好，你的监督的人力的配置，你现在监督的人都到监管会了嘛？好，因为以前两个是并在一起处理，那现在这些人都到监管会去以后，你怎么样来管理这些公股的问题？谢谢，谢谢蔡委员指教。第一个就是我们有个公股小组啊。那么公务小组大部分同仁兼职，以前在这个金融监督管理委还没有成立之前呢，这么公务小组是放在银行局就是过去的金融局。那么之后呢，我们把公务小组业务呢移到国库署来所以国库署有同仁在处理公股事项。有多少人？但是因为大概有20个人左右啊，但是因为这些同仁都是也有兼办其他业务啊，那么所以我们才思考到未来啊还有那个院里面交代要民营化的公司都要进来，那不得了，所以我们才说哎将来要有一个专责机构。一种是仿照经济部的，就是成立一个国营事业委员会，但国营事业委员会好像看起来也有它的缺陷，所以我们才说那也不排除将来到一定需求的时候呢，我们会朝这个就把部分的公营事业把它变成一个控股公司的方法，交给那个控股公司董事长来处理。其实这是我的分权，我把权力分出去，不要让我这都到这个财政部来啊。不过外界对这个控股公司有很多质疑，那现阶段呢我们也知道去推动呢有它一时的困难。那公银行库的移到从金融局移到这个国库署，目前的运作呢其实还是可以处理的啊，大概是这样一个种状态。
我觉得这个事情哦，真的要赶快做了哈、哎。因为现在是一个过渡期，也其实是一个最困难的，就是从对对对从公营到公股，然后再变成商业性的思考，其实它是一个过渡期，对，这是一个最困难的时候。你反而是在这个时候人是最缺的时候，因为你有部分人非常辛苦，嘿，非常辛苦，我可以理解了。所以我是觉得你这个建制哈。人力的配置也好，监督的机制的建立也好啊、哦，还有那你的原则，人选零用的原则，真的都要赶快确立，好不好？那么目前公银行像银行的这个董监事的这个遴选啊、哦，是有一定的原则办法，我们是有个法定的那个资料的那个规范在那边。好，那我真的不想再问你说，那你在每一个人事任用上面是不是都有符合这些原则？啊，我应该这样。那请你自己回去参考一下哈。好，谢谢。因为这个人事权的问题真的很敏感，好，但是问题是说你必须要有一个遴选的机制嘛。那么另外一个问题哦，今天我们有很多的这个公股银行啊，或者是公营的银行的董事啊，或者甚至董事长在这里哈、哦，我看他们也今天可能要在这里坐一天了、啊、哈、哦。那你现在就发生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们人民所持有的这些股票。是委托给你来做这个管理嘛？哈，是。那你再透过这个这种公股的代表的这个人选的这种遴选哈，那么再代替你去行使这些管理跟经营嘛？哈，甚至一定程度的监督嘛？哈，那我现在就想请教你，你自己心里究竟有没有一个想法？哈，是不是每一次我们都把所有人都叫来，每一个人都在这样问呢？哈，那。我觉得第一银行的谢董事长哈、哦，我们现在来看他的语言真的是不当哈、哦，也真的是说我们上个礼拜的谴责是有他的道理哈、哦，但是从另外一个角度来看，也是你讲的，他有他的经营的绩效，好、哦，那就变成是说，你如果说要让我们的公营机构哈、哦、能够朝商业化，而且是有效经营的话，你必须要遴选最好的人才嘛哈、哦，但是这些人才未必是在立法院答询里面最好的人才。好，那问题是说，你这财政部在这个形势是要做扮演多少的缓冲的作用？哈，也就是说，很多的执行跟受监督的义务，财政部要扛下来。好，那让我们的公股的银行跟公股的这个代表有他一定的专业发挥的空间。好，但是他也一定在很多重大的事件或重大的范围，他还是要受立法院直接的监督。好，所以我就是觉得是说，财政部长应该要厘清这些的，就应该厘清，好，不能够说每一次立法院叫你把所有人叫来你就叫来，我们就可以随便就把这些人问，好，我觉得这是我们在代替你行使监督权，其实是你的责任的问题，谢谢，好，是，是不是留下十秒钟都给我？好，我这样来讲啊，第一个，我非常了解这个问题出来，其实政府不应该有这么庞大的金融机构公股，所以最长远解决应该是政府尽快退出。只是在退出的过程中间啊，我们有这个历史上责任啊，我们要希望这个退出过程是合理的，这社会大众可以公平。那我呢，在这种情况下，我也没有办法把每个公司都说啊，他的事情我都要来帮他打。那我这个部长都要做了，天天搞这个不像话，而反而变政府局，我是政治正派任命的，我就介入到每一家去啊。今天也许各位相信我，明天换个部长，也许有人不相信，所以这个绝对不是一个办法。所以我现在希望建立一个制度，就是说董事会这公司呢是董事长责任制，所以董事长要负最终的责任。那我也尽可能尊重他，除非他有违法或其他事项啊。那么就我原厂运作都按照董事会来运作，所以不管张营的 GDR 案也好，或者是三开发案，其实我都是按照这个原则来处理，避免别的这一碰就到部长来，我觉得这个是不恰当。当然这个原则运作也许还不熟悉，或者说各界的期待有落差，那我希望呢在这个原则下我们尽量来改善。我觉得现在是三层监督的问题嘛，一个是立法院，一个是这个财政部，一个是你派去的监督的这个公股董事啊、哦，那这三个大家的权力大家总要分好嘛哈、哦，那监督的权限等等，那我觉得财政部站的是一个很枢纽的位置啊、哦，我觉得最适合思考这个问题的就是你啊，好、哦，你自己应该要把这些东西都考虑清楚哈、哦，那如果说不需要受直接监督的，你就应该要说明他为什么不需要让我们立法院直接去监督他，你就可以取代这个责任了，那你要充分的说明嘛，哈、哦。是。那如果说我们、常常把一大堆的董监事都请到这里来的话，我们的经营效益从哪里来呢？不过就原则上，因为他们是代表公股嘛，所以如果立法院有要问他们，我们想说在某些就是一连有那么一两次来说明，
也那也可以啊，那我们一年就定一两次就好了。是好，所以这个问题就是说，是不是请你麻烦你思考一下，我们也思考一下，我们把这些监督权哈能够厘清，让我们的这个整体的这个运作不会太差。那你刚才都讲了，公股哦要尽快的这个卖掉，我觉得好价钱比速度要快，要重要，真的不要为了速度把那个东西随便卖掉。不会，谢谢。